大家好，我是远嫁中国的丽娜。我现在一边生活一边努力学习中国文化。我也很幸运能够嫁到中国，虽然现在的日子苦了点，但是我相信夫妻同心，努力才能其利断金。男人对女人好，幸福没烦恼。夫妻就像一双筷子，有苦一起尝，有甜一起享，齐心共同撑起一个家，和谐很关键。你累不累？哎呀，真的累。你看你的衣服都全部湿了。真的热吧？因为在生活上我老公比较支持我，对我也不错，所以我也对我老公比较用心。他的头发一到冬天就很容易干枯毛躁。我在生活也是很注重细节的一个女人，所以我用这款洗发水给他洗发。男人很累，女人也很辛苦，我们要相互爱护。这款洗发水泡沫也是比较丰富，味道也很好闻，过水也是很容易。干枯毛躁、头皮多的哥哥姐姐可以用它洗。有蓝色的那个今天拍一发是发2瓶洗发水，1瓶沐浴露，还有1瓶发膜，还有一个吹风机的，还有一个吹风机的。这个洗发水是每一瓶500毫升，沐浴露是500毫升，然后发膜是250毫升，非常划算，非常给力。